大连的这个特产呗，是吧？我看你家有小孩，哎呀，还没下来，这是头一场啊！头一场，感谢，你看咱车主修车给咱送音了，今天我都不好意思，大老远冲咱来，你说还给咱拿东西，大连人挺豪爽。我们大连客户其实也不少，一般都是有点大毛病他过来，小保养小区小区就搁当地做的。我吧去给多少带点这个强迫症，我的这些所有音响全部都是在我家地下车库听的，因为你地下车库安静呢。哎，听到了吗？那这个声，对，是80迈到70迈的时候是最严重的。但你这个响的确实不严重啊。我有点伤。你这个响的是真不严重。他这个当时这后桥拆了吗？拆了啊，拆开了。拆开，因为换那个拆车了嘛。换完拆车以后，那拆车赶不上我这个，然后又换回我原车这个。这是球笼里头的油，这油怎么能甩出来呢？这声不咋明显，就是你得仔细听。大油门踩完之后一收油，这会就响。也不是说轮胎开到那小吗？轮胎是我全部新换完轮胎之后才有这个声音。这车子在架子上转啊，尤其在收油的时候啊，滑行到70、80迈的时候，这后插入器有这种啸叫的声音啊。先初步判断是这个后插入器里的这种喷齿可能有磨损。看这个位置，对，这个半轴这个从这地方甩出来的，因为你看正好一条线啊，从这甩，有可能它当时砸的时候，我估计应该是受力了，这个东西一挤，它有可能就裂了。那原车这个后桥已经拆卸下来了啊，其他的故障点就是插入器的内部的这种轴承、喷齿，还有行星齿轮导致的。那外观是看不出来的啊。那这次我们给他安排的是一个翻新的后插入器，为什么安排这个啊？客户在大连当地啊换了一个拆车的后桥，结果装上去啊毛病没解决，响的比他原车还要大。其实啊这种拆车件啊不保靠。完全就像赌博，你赌对了可能装上不响，你要赌错了还得搭点工时费。那么原厂的后桥吧，价格还太贵，得将近4、5个 W。那其实啊，像这种翻新好的后插入器，性价比是最高的，而且它还质保1年，没有后顾之忧。还有一点啊，拆卸这个后桥工程量特别大啊，需要拆卸我们的这种支臂啊，包括两侧这个半轴，尤其拆这个半轴一定要注意，因为它特别紧。你看这个客户啊，在大连当地毛病没解决，还搭上一个半轴。拆卸这个半轴千万不能用大锤子去敲，你看他就是拿大锤去敲，结果把这个铁壳敲变形了，导致中间出现一道裂纹，漏油了。那么这个半轴啊，又得1个 W， 真是欲哭无泪啊！所以说啊，像这种拆卸这种总成部件啊，一定要找专业门店。下一步我们给他上车，看看结果怎么样。那么像我们车辆这种差速器啊，其实造价都比较贵啊，你去换个新的话都得大几万块钱。我们在日常使用过程中要注意这几个事儿啊。第一个就是我们一定不要大脚给油门，尤其是凉车的时候，因为你激烈驾驶大脚给油门的话，会增加我们齿轮之间的负担，时间长了有矿量就会导致异响。第二个就是插入器油也要定期去更换，有很多客户可能车开一辈子油都没换过，后插入器油12万换一次，前插入器6万换一次。换的话一定要换原厂专用油，品牌的不符合认证的油也会导致我们插入器异常磨损，换量增大。第三个，插入器里头啊，本身它是一直在运转的，会有气体排出来，所以说插入器本身带有排气孔，遇到这种涉水路段的时候，不要在水里停留时间太长，停留时间长，水就容易通过排气孔进去，也会导致油变质，导致插入器出现异响。另外，前插入器可以加装一个延长管，加完延长管之后，这个进气高度啊就会提高了不少。这样的话，你在涉水的时候就不容易进水。我是在沈阳专修奔驰的小旭。